每一天，牧师甲你做伙祈祷。今仔是1月22，也就是农历的春节。伫遮祝福大家有上帝恩典，福气满满，每一天拢有新的活命。以赛亚书55章12节。恁出去要欢欢喜喜，得到应许，平平安安。大山小山要伫恁的面前出声唱歌，田野的树木拢要大树。三甲来祈祷。互阮欢喜甲平安的天父，阮感谢你。主啊，伫旧历年的头一天，我要来到你的面前，感谢你，感谢你的应许，互阮通欢欢喜喜出去，时刻等你的应许，通平平安安来经过。主啊，亲像雨甲雪对天降落，也无阁倒转，就是润得土地，互地上发芽结实，互野种的有种子，互食的有绵粮。主啊，你也安尼将好物来赏赐阮。主啊，新的一年愿立志，互阮搁较亲近你，搁较明捌你，搁较疼你，因为你是祝福的源头，所以大山小山要出声唱歌，田野的树木也要大树。我要大声学乐你的名，祈祷是奉主耶稣基督的圣名。阿们。感谢主，伊要互咱欢欢喜喜出去，平平安安受应许。耶稣听你，赐你平安。